中国施工所在日前举办了宝宝运动会，让还不会走路的小宝宝们比赛谁爬得快，而爸妈们用尽各种方法来引起小朋友的注意，过程十分的有趣。透过镜头一起来分享这些宝宝可爱的模样。哨音响起，参加宝宝运动会的小小选手们，照理说当然要奋力向前爬，用速度来赢得竞赛冠军。只是不管陪同参赛的家人们拿出玩具，还有一长串的饼干，或是单价不便宜的笔记型电脑，吸引选手们向前爬，但是有些小孩就是不动如山。非常有个性的地球跑道跟第十跑道呢，两个小朋友讲好了，我就在这里聊天，我不想往前走了。好，佳瑜，佳瑜往前跑，佳瑜。宝宝停在跑道不动了，可是急死人，任凭爸爸妈妈大声的呼唤，还是没办法。还有几个孩子，哨音一响，拼命往前冲，可是爬了一半又停住的，也是让人伤透脑筋。另外还有小娃儿爱耍宝，明明是爬行比赛，结果他用匍匐前进的姿势来爬。继续加油，继续加油，看看到底会是谁。中俄首次宝宝运动会，赛况激烈，而且小朋友爬行的模样超级可爱，更让现场充满了欢笑声。中俄市长邱垂义就说，今年的报名情况很踊跃，明年一定要找更大的场地举办更大型的宝宝运动会。很多人想尽办法说啊，一定要来参加，但是因为名额的问题，实在很抱歉，我们下一次会找这个适当的场地办更大扩大来举办啊，所以现在说啊，少子化以后啊，大家对于我们说的宝贝啊，真的都当成宝贝啊，大家对我们啊这些啊小孩子小朋友们都非常的关心啊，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现象。最近台湾地区人口出生率是直直落，中和施工所首次的宝宝运动会一次聚集了这么多可爱孩子，促进生育的效果一定比内政部发响了百万生育口号来得有用。双和新闻综合采访报道。